大家好，我是豹，我要和大家分享脑中风用 Natural 非药物疗法后一年的效果。Mr. K 在2019年8月20号这一天突然脑中风，导致吞食障碍，就是不能够正常的吞食。连喝水都不能，就是一喝进去就会猛烈的咳嗽，完全不能吞下去。所以医生就建议用鼻喉鼻胃管喂食，就是用一条细长的喂食管从鼻孔插入，直接到胃部。通常要恢复正常的吞食，可能需要3到6个月。也有可能就永远完全要依靠这个胃食管进食，就是说完全不能康复。Mr. K 在住院1个星期后，就是在27号出院。出院后，他就开始吸氢氧。在16天后，就是在9月12号这一天，Mr. K 就可以拔管。就是说拔掉这个胃食管，可以正常的吞食了。原本需要3到6个月才能够复原的，现在只是用了 Natural 非药物疗法，16天就能够完全恢复。其实在，Mr. K 中风期间呢，他也有见过这个speech and swallow therapies，但也没有什么有效的方法可以帮助到 Mr. K，只是建议做一些颈部运动。Therapist 也是非常惊讶 Mr. K 可以这么快的恢复。这是 Mr. K 中风后每天的疗法，就是 HO 挂着 C，平均每天18到20个小时。来 SPA 从5cc 开始慢慢的增加到每天20cc，CWP 1到2包补充营养，Beauty 2包，R-Time 1包，iFood 1包，HO 水，还有用 M1 开1号做颈部脉微，再用 M2 梳理，早晚各一次。这是 Mr. K 中风后用 HO and LifeSpot 3个月的改善。3个月期间，这个 Mr. K 还是每天照旧用营养和 HO 还有 LifeSpot，他能够完全正常的吞食了。在9月12号的时候，Mr. K 有做一个angiogram，检查心脏阻塞程度。发现他心脏一条是100%塞，有一条是50%塞，还有一条是一点点的塞。医生说100%塞的那条主要血管要尽快做支架，如果到时候支架做不了，就要做 bypass。Mr. K 的心脏功能在9月4号的时候是47%，2个星期后。9月19号就升到53.7%，10月17号已经升到57%了。这是 Mr. K 3个月前和3个月后验血报告的对比。3个月前，他的总胆固醇是6.3 millimole，after 3个月是3.3 millimole，空腹血糖。之前是6.6 millimole，after 5 millimole，肾小球滤过率评估也恢复了正常水平，血压之前是160/100，之后降到123/75。Mr. K 中风后的症状是一吃东西或喝水就会吐。吐到胃受损出血，医生就要照胃镜看看出血的原因，发现有一粒很小粒的肿块，
医生也担心是不好的东西，不过当时要先处理中风，所以在中风和心脏比较稳定后才去处理胃的问题。从中风用 HO 和 CWP 还有 LifeSpark 三个月后再去做 endoscopy 确诊是胃酸倒流引起发炎而造成这个小肿块，所以医生就开了三个月的胃药调理。三个月后他的胃问题已经康复了。这是 Mr. K 中风用 HO and LifeSpark 六个月后的改善。六个月后他的心脏功能是从起初的 47% 升到 57%， 然后胃倒流的问题已经康复了。 Mr. K 在三到六个月这个期间用的疗法是 HO 每天系过夜，大概平均是5到8个小时，来 SPA 还是保持20 ml， 然后 CWP 也是1到2包， Beauty 两包， All Time 跟 IFU 各一包，还有继续喝 HO 水。 Mr. K 中风后六个月他决定去做这个血管支架，所以在2月14号那一天去做了血管支架。他的其中一个血管是180塞，所以这一个180塞的血管就必须做支架。所以在做支架的时候，原本预计时间只是半个小时到两个小时能够完成的支架手术，Mr. K 用了4个小时才顺利的完成这个支架。原来他的这个180塞的血管已经硬化，医生最后能够成功放支架，不然就需要做 bypass。 Mr. K 非常庆幸已经吃了 LifeSpark 和 CHO 6个月，避开了做支 bypass。现在他的心脏功能已经升到 66%， 总胆固醇保持 3.3， 医生也已经减少了那个药物的 dosage 了，血糖保持 normal， 还有血压当时候有点偏高，因为医生说刚做手术会暂时偏高。他完全是看不出是一个中风或者心脏阻塞过的人。 Mr. K 在完成了六个月的疗程后，每天还是继续用 HO 过夜5个小时以上， CWP 1到2包， LifeSpark 10cc， Beauty 2包， All Time IFU 还有 NutriPlus 各一包，来维持保健。这是 Mr. K 用 HO 和 LifeSpark 12个月的康复效果。 Mr. K 现在的总胆固醇、血压和空腹血糖都在正常的水平，然后他的血管支架做了4个小时后能够顺利把180塞而且已经硬化的血管能够顺利的完成支架手术。 Mr. K 非常庆幸能吃了六个月的 LifeSpark 和 HO， 避开了 bypass 的风险。第八个月时 Mr. K 的心脏功能已经升到 66%， 胃肿块也好了。第十二个月的时候，就是在8月29号那天，他检查他的心脏功能已经升到 71%。 Mr. K 的 feedback 说，
虽然买清氧机时觉得很贵，但是在用过后，在这么短时间能够看到效果，健康改善，超值。